新的变种病毒 Omicron 来势汹汹，外界关注是否会影响到春节方案，因为专家还有医生纷纷都建议应该要持续14+0。好，不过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已经说了7+7已经成定案，不会做修改，而且 Omicron 入境就会到1月。好，但是啊，民众听了之后痛批简直就是乱来嘛，现在可能大家只能够自求多福了。春节7+7专案在12月14日即将启动，但变异株 Omicron 来袭，临近香港、日本接连有个案，不少国家开始锁国。国内医生专家也纷纷建议，应该取消7+7专案，采取所谓的高规格的集中检疫的方式，而不要这个用所谓的7+7或10+4的政策，要把7+7改回原来的14+0。疫情记者会上，指挥官陈时中被问到是否取消，他这样回答：不会，7+7这样的方案基本上大概就已经是定案了。进来的时候那有被验到，那当然就到医院去了。持续坚守己见，但似乎忘了今年年中就是因为松绑成3+11，导致 Delta 病毒闯入国门，就怕这样的危机再卷土重来。这些官员，我觉得可以去吃。根本就乱来嘛，在这个政府带领之下，台湾人民只能自求多福。医师沈志南更提到 Omicron 传染力强是 Delta 的500%，医师李文生也建议，如果7+7专案检疫必须加严，需要鼻咽咽喉唾液筛检交替使用，避免漏网之鱼。用双套的这样的一个检验，我们现在是还没有列入我们的一个考量，所以我们是多重的检疫，是已经达到我们检验上面的一个要求。因为他根本就没有准备检疫量能啊，你这一种无能又滥权的指挥官啊。面对新变异株，边境防疫坚持不变，即使新变种病毒进来也不怕，让民众真的开始感到害怕。记者李英伟、杨宗彦台北报道。但其实在国内都已经准备要开放接种第三剂的疫苗了，只是除了打疫苗之外，这个机组员检疫办法7+7春节检疫措施依旧是铁板一块，没有办法改变。好，但是来看到是在全台整个疫苗的覆盖率，第二剂只达到了56.8%。指挥中心专家小组咨询委员李秉颖认为，对抗 Omicron 的话，这个二剂的覆盖率至少要达到70%，但目前我们的施打率却始终都无法大幅提升。面对阿姆狂新变种病毒，到底要打几剂疫苗才够？各国研究针对新冠病毒原始株，一剂保护率约80%-90%，两剂可以达到90%，但过半年后会往下掉近30%。补打第三剂可以回到70%-80%左右，但对 Delta 一剂约3%-40%，两剂虽然有6%-70%，但推估对阿姆狂可能降到只剩40%。第二剂的话，至少要70%-80%以上，但是没有办法预防那些少数的无症状感染，90%以上是最好的。目前国内这些疫苗覆盖率，一剂是77.9%，二剂也才56.8%，疫苗剩余量还剩下937万剂。指挥中心认为，二剂覆盖率要达60%以上才安全，但专家建议，像是长者或易受创族群，要防 Omicron， 二剂覆盖率要至少达80%以上才够。如何促进施打率是大问题。也有民众认为，有些地方就不该让没打疫苗的民众进入，应该发行疫苗通行证，就是要大家大家要打疫苗多一层保护。大型活动或公共场合是否该进行疫苗施打查核？指挥中心日前表示，这样的措施会造成特权阶级，怕让民众反感，助长不打疫苗情绪。新加坡很早就这样了，我不认为我们的政府敢做这种事啊！要事先的讲清楚，给他一个宽限期。问题是我们的时间不多了，然后接种率不好，他当然他就不敢推通行证，没有那个叉叉，他没办法吃那个叉叉。接种率这么烂，他当然不敢推疫苗通行证嘛。专家认为，疫苗覆盖率无法推高，难怪不敢推通行证。但再不想办法提高覆盖率，就怕 Omicron 入侵无法抵抗。记者王志文、曹兆仁台北采访报道。由于受到疫情冲击的关系，很多的海外国人出境2年之后，因为不符合内政部的规定就遭到除籍，恐怕会影响到劳健保、租税课征还有国民年金等权益。但是经过台商多天的陈情抗议之后，卫福部的社保司还有财政部、劳动部在昨天已经宣布了各种从宽的配套措施，希望能够让大约200,000名的海外国人他们的权益都能够继续维持。疫情稳定已达到26天连续加零，但境外移入一口气增加8例，其中6人突破性感染，突破性感染比例快速增加，也幸好边境防守严密，才能阻绝病毒与境外。但200,000海外国人也无法回台，面临除籍问题，因为根据规定，出国民众一旦满2年没入境，户籍就将遭移除，连带丧失劳健保、国民年金等权利。疫情后统计已达200,000人，在领这个漫签的药物或者是
海外的紧急就医，希望他的这个权益不会受损。相关单位紧急祭出配套措施，若国人受疫情影响，109年1月1号后遭除户籍，健保国民年金可申请从退保之日继续纳保。另外，劳保也针对受疫情冲击遭除籍国人推出投保资格从宽认定，以及劳保老年年金继续给付。因为除籍衍生的税务问题，也有解套方案，是按照他有没有户籍以及在台湾居住的天数来判断他到底应该是采用什么样的课税方式。受疫情影响遭除籍的海外国人可按原申报居住者身份进行申报，并且请国税局从宽认定，若已丧失户籍，未在台湾住满183天，就无需申报。疫情让这些人的权利让他展延，我觉得是合理的啦。出这两年除籍规定不能改，但又怕国人为此返台增加境内染疫风险，其他方案希望能做到两全其美。记者台北综合报道。好，还要告诉你的是，阿罗哈客运金报要停止营运了，因为客运公司已经对内部的员工发出了公告，表示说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营运亏损，台北到高雄还有台北到嘉义这两条路线将会在12月13号开始停止营运。阿华客运上个月才爆出财务危机，董事长陈瑞麟10月起跳票3次，股东还向法院申请宣告破产。不过当时阿罗哈客运官网澄清是不实报道，还说董事长经过几次车祸意外盖瓜承受。不过阿罗哈客运1号却发简讯给员工，指称公司因为疫情影响营运，台北至高雄和台北至嘉义两条路线将在12月13号停止营运，预告公司将在12月1号到12月31号为止。上个月初媒体有报道，我们有一直在关切，他们是表示说这是对内部员工的预告啦，但他们一切还是会要等到12月3号召开股东会议之后，未来要怎么样。高雄市区经理所表示已经看到相关公告，也向阿罗哈客运公司证实，阿罗哈客运公司表示公司到12月3号还要开股东会议后才决定，公告是先对员工预告，一切以股东会议决定才准。针对消费者权益，有替代路线可以接替，统联和国光路线也都有行驶，至于详细细节仍待阿罗哈客运公告。接下来真的是要帮这些业者来按个赞咯，因为现在什么都在涨价，有不少民众苦哈哈的，当然就是薪水没有涨。不过来看到这回是在南部有连锁百货卖场，老板真的很阿萨里，因为他帮2000多位的员工底薪调升8%。好，有不少员工听到消息之后真的是超开心的哦。而另外有一间早午餐店业者也很狂，因为帮员工调薪，最高调幅18%，如果以1个月3万多块钱的薪水来说，这一口气就增加了5400元，让员工的口袋超有感。百货卖场员工忙着整理饮料，工作加倍认真，因为总公司炸出好消息，要加薪8%。感觉不错，福利很好，对员工我觉得非常的不错。8%，我们公务员才4%。对啊，这8%是不错。T 恤第一线员工疫情期间，除了有防疫津贴，还有口罩补助，金额超过2500万。但接下来宣布，2000多名员工底薪调升8%，以3万元来说，等于一个月多了2400，让员工超嗨。当然是很开心啊！听到调薪，大家一定是很开心啊。而我们公司在第一时间就看到员工的辛苦，就替员工加薪，直接8%。民生用品什么都涨价，不少民众万叹就是薪水没涨。但屏东这间早午餐业者更狂，最高调薪18%，加了18%。18%啊。对，老板赞赞，推。餐饮业虽然在疫情下苦撑，但业者再帮员工加薪，9月开始最高调幅18%，薪水3万元来说，一个月多了5400，真的超有感。在刚好政府宣布说明年要调基本薪资的同时，我就想说，那我们就先调。卖场业者早午餐投给大方加薪，让员工狂赞，也让不少人真的好羡慕。记者高雄屏东综合报道。